哟，慢点，不害怕，他不咬你，他不咬你，不咬。哥哥玩呢啊，啊，啊，到时候妈妈也带你玩，行不行？看一下那个，要公鸡还是要葫芦娃？买了一个公鸡，别弄跑了啊！先从那给你买，你看俺妈挺高兴的，俺妈买了一件衣裳，叫俺爸失望了。